之后，其实完全没有想到以后还会再开演唱会，对不对？人生就是，其实是很，就人生如戏耶啊！对，不是就是人生好像梦一场哎，真的梦一场。我记得那个时候啊，你在台上演唱的时候，嗯，那位方先生啊，他很爱拍照。哎，我这个画面啊，非常非常的，因为我在主持还是在哪里，他就在前面这样，就不顾前面有一排的人，就这样，人家就说，哎，先生你挡住我了，就啪啪啪啪，一个你在唱歌，他就在前面一直拍，对不对？对，嗯哼，好像爱死你了，因为他觉得那些画面对我来讲都是很珍贵的一个纪念，所以他。才不 care 别人怎样想，就是拼命拍，拼命拍，对，就这样追到你了，对不对？那也不是了，他那个在身上也刻了我的名字，绣了我的名字，这个纹了我的名字，刺青啊！你是被这样感动的吗？这样我是嫁给他的，对。你就看那个刺青就感动了，他刺什么？张丽敏吗？是，因为我的英文名字是 Misty 嘛，他就 Misty's Property。它是我的房地产，我的产业了。哎呦，又飙泪了，赶快来面子，我们小燕三度飙泪了。不是，他真的是刺这个。对啊，我刺还蛮多的，蛮痛的。对啊 ，Misty 是 property， 哇，是我的产业。但是后来，这样各位注意。后来你变成他的产业啊？后来，对不对？那个也不重要了，谁产业也不重要，对不对？只是说当时我就觉得这个人很可以信任，对不对？因为他在别人面前就没办法脱衣了，一秀一个膀子，哟 ，Misty， 不是 Misty， 来，人家一定问的，是看得多碍眼啊，对不对？对，哦 ，Misty， 所以你就这样就嫁了，对呀、啊。所以女人还是很容易被感动，对不对？啊，女人很容易被感动啊！这也不是被感动，这是我条件之一啊。所以你下一个男人还要再刺，丽敏。哎，别提下一个吧。为什么？那个太难了吧？为什么难呢？啊，你身边还是很多人喜欢你啊。那当然了。可是。Okay。还优雅说吓，那当然吓到了，吓到吗？对对对，谁吓到了啊？当然那个刺那个 property 那个。哎，其实啊，这个结婚了大概7年吧，生了宝贝的小孩，其实我觉得张丽敏那个时候还是有我们很传统观念，觉得应该是结婚啦，生孩子吧。对呀、啊，但是我哪知道还会有今天这样。对呀、啊，所以他们会来看你的演唱会吗？可爱的，也许吧，也许哈、哦。他爸会来吗？其实你们现在也是朋友嘛，我们是家人，是家人，对不对？再来拍照啊，啊，又可以，你要让他回味一下，哎，老娘还是跟当年一样哦。啊。怎么样？要不要邀请到时候再说吧。对，到时候不能，人家这飞机票要订的。对，但是我觉得儿女要来看看，其实因为在他们的眼里应该没有看到你这个部分。哦，这你爸爸是吧？哎，对对，那长江一号，长江一号，对，哇，长江一号就看起来这么慈祥、啊，地下司令，对不对？地下司令，对对对。其实我爸爸是很慈祥的，很慈祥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干情报工作真的看不出来，对。哦，那你们家有没有来怪怪的人呢、啊？什么样怪怪的人？情报工作不是都怪怪的？没有，对不对？不会。其实小时候完全感觉不出来，你完全不知道。你知不知道？但是呢，就是他会有个习惯，有个什么习惯？我的信他都会打开看，然后再还原。那不是情报官，那是所有爸爸都会，所有爸爸都会。我以为只有我爸爸会，我看那所有的爸爸，只不过是你爸爸可能
技巧好一点，不会拆破了，对不对？他会怎么熏一熏，然后看不出来。对，我后来我都跟他说，我的信你别开了吧。不是，而且他可能会知道是谁写的信，然后就去查那个男人的底细。嗯，对啊，是不是？是，而且听说他管得很严，是吧？超严，超严。他觉得我的爸爸已经管得很严了，这嫁了一个老公又是更严。哎呦，你说嘛？他说他们家公的蚊子都飞不进去，飞不进来。打蚊子之前，公的母的公的啪，真的这么严？真的这么严呐？真的真的是爸爸也严，真的对先生也看得紧，对，是你不让人家放心吧？哎呀，我告诉你，我其实哪也不能放心，不家在家里不是种菜就种花，要不然就带小孩，对不对？我多贤惠呀、啊，穿衣服能这样子？没有啊，你种花的时候是不是穿的这样子？在阳台种花？才不是，那外国人都看见。才不是，教死你！你不知道。这样子，这个啊，你没看我这穿这种衣服还加两片呢，你说对不对？你是回来啊，在美国的时候大家都是这样子，还是不是？我不是，你也不是啊？不是，在美国都是，在美国大家都是很朴实的，很朴实的。然后我呢，我儿子会把我的衣柜打开，跟我说：“妈妈，你来学校接我的时候啊，这个衣服不要穿，这个衣服就拿出来给我看，反正太鲜艳的。”太时髦的，你不要穿。对，不然人家会说妈妈太漂亮。我说为什么呢？他因为我要看你要看起来 normal 一点，很 normal 正常一点。他别的妈妈都是这样，都是 T 恤牛仔裤，他说希望你 normal 一点。你跟他讲，儿子、啊，妈妈年轻的时候从来没有 normal 过，对不对？我演戏主持都没有 normal 过，其实我们，哎，这很可惜，中视啊，这个因为应该淹过大水嘛，就是嘛，所以呢，你的那个戏的这个，不然的话，在那个时候，你知道，其实人家说、啊、夫妻之间的戏，那时候最红的就是《家有娇妻》，对不对？就是嘛，那么多经典之作，应该现在要藏在那个什么博物馆里面啊，图书馆里面或者收藏才对。这《家有娇妻》演了多少年呢？演了好久，《家有娇妻》当中。是谁演你先生啊？金涛啊，汉强啊，嗯，那关勇呢？关勇演我的邻居呀、啊。嗯，他不演你先生啊？不是，他是邻居，每天到我们家来那个，吃便饭。所以他是。喜欢你的一个邻居、嗯、对不对？不是，他就是住在隔壁的一个单身汉、哦、啊，每天家里不开火就到我们家混。 对，所以你老公是金涛。对。哦，那你在里面就演的是个娇妻、就是、对不对？对啊。所以这个，那你那个里头戏里头的先生小不小气呢、嗯、戏里面的先生啊，嗯，还好吧，不然哪让人家每天到家里来吃饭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我的意思说人生会不会就结果那个戏里头就跟你的人生的是很像的，会不会？嗯，还好，不会。不会吗？不像。嗯，其实呢，我们因为没有看这个戏，但是我们会把找到这剧照。今天呢，因为你的邻居 啊搬到台中去了啊、哦。你说关勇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呢，这个时间过得真快、啊、我刚刚也没有认出他来，但我觉得有很多人看过关勇戏呢，那现在呢，他真的是，我觉得从他走出来你就知道女人还是比较会保养。来，我们欢迎关勇。哈喽，太久没见你了。他是谁啊？怎样嘛、哦、对老朋友这么那个哈、哎，吓死人了！哎，我告诉你，他这没变了，对不对？真的哦！所以我一看，我想怎么都好像……对，我告诉你，关勇，你还真是变得比较多。我那当然不是，我告诉你，他是蜡烛两头烧，当然不一样。为什么？哪像我们这种省着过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什么意思？蜡烛两头烧？你们家蜡烛都两头烧的？你们家？哎，坐下来，对。
他又在说我坏话。对，没错，这一开始就爆料了。你再告诉我们观众，你干嘛蜡烛了两头烧？你跟好好解释一下。我坐的离他远一点，他又说我坏话。对，我是说他是白天也烧，晚上也烧，没有，所以就老得快嘛，所以就那个折腾。每一个人都会老，健康很重要。很重要，哎，告诉你这么说，对对对，哎，讲一讲。张令跟家有家亲那个时候是多少年前？好多天以前了。好多天以前。我想重视老观众朋友，老观众朋友都应该知道了。记得哈。但是呢，刚刚张令很有意思。哎，观友，你在戏演的名字叫什么？他不知道。他说叫什么？我们那个时候，你我还有他，我们三个人在一间屋子里面，一个叫汉强，我叫什么？叫什么？我没演呢。没有，他没演。我告诉你，哎，那你交点钱，我就告诉你。我叫吴济公。啊，济公，对对对，济公，济公，济公，记得了吧？你们一起演了几年呢？大概六七年吧。他都记不得你名字哎。那很正常，因为我们没有来往。他都到美国去了。没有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你不是也到美国去了吗？好，念书去了。不是不是，我告诉你，念书去了。我们演戏的时候还真的没有跟他讲什么话。为什么啊？哎呦，我们，哎，我告诉你，那个时候还有传说什么关永年轻人，那时候关永很，哎呀，又调皮捣蛋又风流，对，风流，他是那种，你要站也没有站的，哦，讲话都是那种嘻嘻哈哈，对不对？所以那时候就传出来了，关永追张丽敏啊，没有了，从来没有传过，你别乱传了，没有。